零零股民开讲，我是陈明君。全世界都在看鲍尔，今天晚上啊，他的谈话。不过其实利空好像慢慢钝化了吗？因为这个礼拜台北股市先蹲后跳，尤其今天呢，明明是礼拜五，成交量居然回来到了2000亿元之上。好，今天早上呢，先涨车用，涨生技，但是呢，这个中午之后换谁呢？因为传出来哦，可能最慢十月份呢就可以出国玩了，边境解封。好，航空类股跟观光类股呢，在这个午盘之前是全面的疯狂大涨，华航还一度攻到了涨停板。那因为呢，强势股现在轮动真的好快，一天之内好几个族群不同轮动哦，手上股票根本就留不住。那么今天世俊老师呢，要教大家这个现股当冲的秘诀。欢迎翁世俊老师，世俊老师好。林君好，大家好。不过呢，多头呢也不可以太过掉以轻心，为什么呢？除了周 K 连红止步之外啊，不要以为哦，投信连46买是好事情哎，因为蓝老师发现哦，历史上投信如果连续买超之后突然的卖超，哇，这个行情可就不得了了，台北股市会有非常大向下震荡的几率。那股民们现在到底要该怎么样趋吉避凶呢？九月要来咯，不是没有机会的，有些族群有些个股九月份必涨几率是100%，有些族群是必跌几率100%，怎么样来趋吉避凶呢？欢迎蓝灯耀老师，蓝老师好。所有的好朋友们，大家午安，大家好。好，世俊呢？今天台北股市呢，这礼拜五啊收周线，那很可惜呢，这个周 K 连红止步。但是好消息是，昨天美国股市的大涨，鲍尔都还没有谈话，为什么他们涨得起来？那台北股市今天的涨哦，尤其是礼拜五还放量，下礼拜的行情大家可以稍微乐观吗？好，那其实昨天有跟大家提到说美股可能会跟涨，对对对，所以道琼涨蛮多的，对呀、啊，涨最多是费半，预言的好准啊，涨最多是费半。那其实今天才是重点，所以我觉得大家今天应该是先冷静一下，都不要急着冲进去买股票，应该是早一点布局哦。那今天涨上来，其实有留点上影线，就是说大家还是会怕啦，就是说投资人还是会怕说鲍尔讲什么，美股怎么反应。但我觉得我研究出来这两天为什么会涨，主要就是你把口罩拿掉啊。是最好事啊，真的就涨起来。好，谢谢大家。那下礼拜口罩就不能戴起来，对，就口罩不能戴啊，行情才会涨。好，那目前来看，你看一下啊，三大法人都是买超啊。对，就是三大法人好像也不怕说鲍尔讲什么，反正已经先预期过，有先跌了嘛。美股也是先跌后涨。可是贵买市场又创高了，对，真的蛮强的，主力不害怕，好，主力不是很怕，对，可以看得出来，这礼拜虽然说指数有跌在涨，但是中小型股其实是真的涨翻天，那大盘我是这样看的，月线有撑啦，好，月线有撑，很明显嘛，那你就可以以今天的低，这礼拜三的低点啊为本波的支撑，就是利空测试过啊，就像那时候军演的时候嘛。跌到了14500多点，对，也是利空测试出来的，假跌破一下月线之后往上拉，所以月线啊跟这个礼拜三的低点，我们先视为防守点，好，然后就是量缩等待鲍尔的演说，那你可以想象说一定是偏鹰派，因为已经有一些联准会官员跑出来，对，就是、不管是偏鹰或偏鸽都讲说不会这么快的放缓升息的脚步啦，对，就是重点就是不会这么快降息啊，明年不会这么快降息，只是说目前我看说非 watch 大概升息3码几率也比较高，9月，那这一次我觉得鲍尔应该不会讲说九月到底要升息几码，应该不会讲，他只是透露一些讯息，好，那如果说重点就是在今天晚上美股要怎么反应，所以我们就等嘛，晚上10点。对，因为今天呢，鲍尔谈话的时候是美国股市正好刚开盘，那大家要留意一下这个美股的反应跟这个台指期夜盘最新的变化。对，那我们比较关心还是说怎么样去从类股轮动、喔、去找一些股票，比如说今天讲什么车用解封特化平杠，就稍微挑几档来看、啊。车用我们等一下详细讲。对，解封的话，我们看一下华航2610的华航，10点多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突然向上急拉。我们直接切分时好了，这个分时这样直接拉起来，我们等一下会告诉大家。其实我觉得航空股短线操作就好了，好，先不要做长线啊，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其他，像特化4770的上品，我们礼拜一跟礼拜三都有跟大家讲这档股票，哇，没有一天跌的4770上品，4770是上品，是礼拜一开始介绍的，对，4770好了吗？好。慢慢来，稍等一下，上4770上品，这个礼拜非常强势的一档个股，来，好，那看 K， 对，今天涨哦，切日 K， 今天那个 K 线来看看哦，好，我们吓死了，我跟你讲，等一下，哇，天天都在涨，对，唯一的买点啊，就只有礼拜二，我礼拜有跟大家讲说，礼拜一冲
没有涨停啦，但是它的买点就是在红 K 的二分之一。对啊，错过了大概就没有什么买点了，就只能看它往上，就是未来如果有拉回十日线再做买进。那这档刚好在礼拜一的时候，本土的大型投顾我都进来去做推荐。好，那早上有看到，对，早上有看到本土的投顾去推荐核大啊，1536核大就是车用的，那也是冲起来哦，今天也是相当强啊，也是直接攻涨停。那我们等一下来讲这样股票。那瓶盖也有时候蛮强，像2367的耀华，今天量很大，可今天出大量哦，今天出大量，当然。我觉得还是有机会往上攻啦，我们就看一下筹码面的部分。好，那我们再看下一页。好，美股我昨天老师说就看到呢，四大指数哦，除了费半之外，半年线是一个蛮强劲的支撑。那来，我们看道琼哦，昨天涨300多点，我们昨天大家刚讲说，这个月线哦，一样跟台股一样，它是上升的，所以我们可以容许它跌破一两天，可能会再站回来。那昨天又站回来嘛，那昨天最强的是费半啊，费半涨了3%多。那如果说今天再往前推进，或是下礼拜再往前推进，它等于说又站回所有均线。如果说费半转强啦，有利台股往上攻，所以我们基本上就是看费半。好，那因为鲍尔要讲话，所以美元指数啊，昨天有一点稍微，像我刚刚看一下，跟昨天在有一点往上冲，所以反映在新台币也有一点贬值。那我是这样认为啦，因为如果说鲍尔讲话偏鹰，他已经先反应了，好，真正的话。等到鲍尔讲完了，我觉得不见得美元指数还会再创高。哦，如果美元指数不再继续创高的话，台币呢，由贬转升，下礼拜台北股市的机会可能就更大了。对，没错。那刚才讲到几个族群呢，好强好强的轮动，还是这个汽车零组件，跟这个车用电子，那相关个股呢，我们继续帮大家来做一个追踪跟讨论。对，那我觉得车用跟这个汽车零组件啊，这一块基本上就是今年哦，可从去年到今年几乎都这个行情没有。可是我觉得大家跟我一样问题，但我怎么知道这档个股会喷那么凶啊？对，怎么对啊？有什么条件呢？好，那就是持续关注筹码面跟它的获利营收，我觉得要持续做追踪啊。那假如说，那大家说汽车概念股那就分两块嘛，第一个就是汽车零组件嘛，对，第二个是车用电子，但陆续都会看到利多啦，像之前的中国，像新车购置税减半嘛，汽车下乡，对，那还有看到之前美国说它的最大产险公司就是会开始赔一些 AM 的碰撞零组件，那比较强就是东洋耿鼎 TVC 昌佑地宝，对，但这个都涨蛮多了，那这个因为最近新台币又贬值了嘛，所以他们又受惠，对，所以又拉一波，好，那这个的话操作就要稍微谨慎一点，就是以说有拉回再低阶就好了，好，那再看车用电子会比较强，那今天比较大的新闻就是说加州2035年禁售燃油车，当然还很久了，到2035年那可能明君也才30岁而已嘛，对不对？对，还很久，但是对呀，我那时候就拿到驾照了，太好了。好，那有没有想一下，2035年当然是还很久，但是这也是个题材啊，因为之后其他16州可能会跟进嘛。对，那如果说只能卖电动车，我这题材就可以走很远哦。说今年到明年，这个车用电子都还是目前的聚焦的地方。然后像胡联啊、台半啊，台半还在涨，我们在礼拜三推荐都还在涨。核大今天冲起来，宜立电我们那时候是有附在下面，但我们还没详细介绍，我们有空再来介绍。好，那今天车用电子当中最强就是台半，我记得昨天还问老师说啊，它爆大量蛮大，但你说如果投信有买的话，这个量应该。行情没有走完，今天它又创高了，还没走完啦、啊。投信持股比例这么高，那因为到第三季的话，投信它第二季的绩效那么差，它一定会找一些股票来做账嘛。对，那我觉得台半就可以特别留意啊，像它的，再加上还有券资比43%哦，还会轧空哦。那昨天搞不好有人进去放空，因为看涨停板打开来，对，会想要去放空。对啊，一般人会这样子啊，是想說昨天有的感覺。对，那其实在我的认知就是说，当天涨停板打开，它如果说股价没有往下杀，它反而是消化了当天的卖压。因为你昨天说这根红棒还蛮长的，这红棒很长啊，没有转弱啊，除非它把昨天的低点跌破嘛，所以今天又续涨啊，还是很强啊。好，那我觉得它的题材主要就是它在二级体部分的车用跟工控比重有50%以上，好，这未来都可以特别关注，这个有都可以续报了哈。那德维的话，厉害啊，其他德维、鹏程就没有那么强。对，那德维的话，我觉得它位阶比较低啦。那因为投信，我们看投信啊，它昨天也买了242张，那今天有站季线，稍微有机会回到季线附近啊。如果说季线守稳，到有机会再做一个反弹，我们可以再特别留意。好，车用半导体的观察。另外，车用零组件啊，受惠到这个呢，很多的包含中国能源下乡跟美国呢开放 AM 零组件可以做理赔，以及新台币贬值的带动。今天呢，这个跳空涨停的是1536的核大。对，那核大的话就是比较老牌的，像特斯拉概念股嘛，它的外销到美国有70%，所以它基本上
美元在升值，它也受惠。好，那最近才转强啊，之前你看它整理那么久，之前特斯拉概念股强跟它没关系，对，跟它怎么没什么关系。那最转强告诉我们说，我们必须挑位阶低的，哦，或者是你回撤到月线附近，月线附近去布局会比较好一点。那这个的话刚好回撤到月线附近，月线附近那边震之后一个跳空往上，所以我觉得之后可以特别留意。好，位阶相对低的，那位阶好高的这个梗顶，为什么今天可以这么强势就攻到了涨停板？好，那我刚刚讲了说，如果你要挑这种涨很多的股票去买，你必须说回撤到月线会比较好，回撤月线，对，那这个已经涨很多了啦，就是说它题材也炒差不多了，就是说啊，这上半年赚很多啊，去年一整年啊，或是受惠这个台币贬值啊，美元升值啊。好，那你要看一下，就是最好是挑券资比高的会比较好。好，高到低你自己排下来。那如果说 AM 三雄最高就是梗顶，一堆人放空在这边嘛，对，或是放空在这里嘛，那基本上都亏损。券资比它最高，它目前是47%，应该今天还会再拉高，因为今天冲到涨停板嘛。那如果说你盘中看到梗顶涨停板的时候，你才去抢东洋或是TYC， 那你今天当冲就亏损了，对，赔钱。你今天当冲亏损了，对，因为你要考量到他们的位阶已经很高了，所以说你必须说在梗顶哦涨停锁起来的时候，去把东洋跟这个 TYC 获利卖出。看一哦，懂了。对，因为你要做当冲而已嘛，是，还不见得说，因为今天礼拜五嘛，对，啊，有时候可能不一定会拉尾盘，因为他们已经涨那么多了，所以你要特别留意，像今天东洋爆了一个大量，然后留一点上影线，之后就留上影线了。对啊，这种最好是回到月线再买比较好，因为位阶不一样。好，讲到这个限股当冲，因为现在这个个股族群轮动的很快哦，那盘势震荡，大家也不搞不清楚说包尔到底是歌是音嘛，所以呢，今天成交量增，有人说是限股当冲冲出来的啦。对，没错。那如果说现在哈想要做一些限股当冲的一些操作的话，哎，老师有没有一些比较简单的方式可以跟大家来做分享？对，我们在先前的节目有跟大家做分享，其实大家蛮有兴趣的，因为这个乱世当中，我们觉得还是做当冲比较好一点。今日是今日币啊，教大家，如果说这个礼拜完之后，鲍尔话讲完了，终于了，量会不会回来？有机会，那我们就可以来试试看做限股当冲嘛。我们教大家几点啊？完整版就扫 Light， 我写在 Light 上面。那做多找强势股，好，就是比如说刚刚梗顶 TVC 跟东洋，你要挑梗顶啊。做空找弱势股，好，那族群性找族群性的，容易起涨起跌，好，看一下早上的新闻，哦，利多的话强短，比如说像航空股，对，好，早上有新闻嘛，对不对？好，然后假如说上涨的加速超过下跌加速，做多几率比较高，做多几率会胜率高。好，然后上市上柜涨幅超过一个%，早上涨幅还蛮大的，做多胜率高。好，那我们来实战一下哈，今天最强的是这个旅游组，旅游组 对。那今天有收到消息，早上有听到很多新闻啊，说可能会边境开放，对对，九月哦，最快九月，最慢十月。对，当然下午是有稍微澄清一下。对，完了礼拜一怎么办？所以以当冲为主，对，没错，不要留过长啊，留过夜。然后我们看一下。10:30的时候，华航先起飞。是，哎，10:30，华航是先起飞。十点二六一零，二六一零先起飞。对，没有飞很多，哎，没有飞很多，大概2%多。那华航能冲到涨停板，真的是很难看到了，就是比较算久久看到，也是股本那么大。那时候你就可以换个思考方式啊，来冲2743的三富。好，你看它这时候10:30的时候刚拉起来，对，那过了前三天的高点。好，所以这时候你就可以考虑卡位，它也冲过早上的高点，然后快冲到涨停的时候，就可以把它出掉。哦，好哦，哎，限股当冲的教学其实现在已经成为一种交易的显学了。那大家怎么样操作的话，刚才的这个是几个重点提示，那更完整的内容呢，在世俊的 Light， 记得扫一下 QR code， 跟老师加个朋友，加个 Light， 老师 Light 里面有什么样的资讯呢？对，因为时间太赶，所以没有办法讲得很清楚，这很难你可以扫一下这个 QR code，然后小老鼠 WNG888， 我们更新在这个右上角的记事本，我教你怎么用高胜率限股当冲的全攻略，有兴趣的话可以扫一下。好，那一样上升月线如果守稳，好，多方还是会持续，我还是会建议大家选择有题材的中小型股操作，比如说像工业电脑、车用、网通跟解封概念股。好，非常感谢世俊的提醒哦，大家如果对当冲的这个操作有兴趣的话呢，都可以参考画面上面 Light 跟老师加个朋友以及请教了。不过呢，大盘呢，今天回神，连续两天站稳月季线，哎，可以开心的太早吗？我们的本土法人呢，力挺台股46个交易日，但蓝老师认为要小心，如果投信法人一旦转卖的话，哇，台北股市可能要有一个灾难来临了吗？怎么样来掌握呢？休息一下，锁定1600股民开讲。欢迎回到一
1600股民开讲，昨天蓝老师说台北股市目前呢是在走一个这个区间的反弹格局，后面的危机还是有，怎么样说呢？因为这两天呢这个全球央行要来开年会，大家都很关注鲍尔的谈话嘛。那从几个联准会的官员的讯息看起来啊，短线上面呢要降息不太可能，代表说呢通膨压力依然存在，尤其现在经济的危机已经扩散出来了，我们看到几个国家的 GDP 哦都呈现衰退的迹象。老师， GDP 哦这个指标有没有办法成为股市后面上涨不上去的阻力呢？一定会哦。我们现在台北股票市场大概在15000这边嘛，对不对？那如果说没有办法突破15500的话，各位，这全都是空方的架构哈。那我们过来看一下，这个是中国大陆近十年来的 GDP， 它过往大概全部都在这个地方，突然之间因为新冠被打下来嘛。对。但是因为新冠被打了下来，突然之间怎么样？大暴冲。所以不管是中国、台湾跟美国，全部都有这个样的状况。对，就是在这两年。对，就在近两年。然后因为这个大暴冲变成什么？CPI 在通膨的部分突然之间就暴涨了，对。然后当 CPI 突然之间就暴涨之后，有看到 GDP 突然之间就大幅度的下滑，对。那我就问所有的股民们一个问题好了，如果说它比过往的平均值都还要来得更低，或者是跟过往的平均值差不多的地方就好，还不要算明年的可能性的衰退，它有办法撑住15000的这个价格吗？因为当时在这个时间点，台北股市也顶多那时候还没过12682啊。对，没有过，大概是10000点这边而已哦，各位，它大概就在这边而已。而现在的价格在15000，那如果未来都还要再升息 ，CPI 都还会再往上涨的话，我就问你，15000可不可以撑得住？好，这个思维的确是大家需要好好的考量，因为毕竟现在不管是中国台湾 GDP 哦，连美国最近的 GDP 还是负的，代表说可能呢这个经济衰退的风险大家还是要放在心上哦。那我们来看一下，老师今天给了一个蛮有趣的观点，因为我们刚才看到盘后的数据，外资今天买超连买两天，那投信是连46天的买超，大家都很开心，我们内资反而力挺台北股市啊，稳住啊，国安基金也在场内。可老师，你却要提醒大家的一个风险是，投信连买其实不见得是好事情吗？对，没有错，从过往的经验就可以看得非常非常的清楚了哈。来，当法人这个狂买的时候，在2007年这个地方哇，买很多，那买的金额也都还不少，26天。对，那这个是什么时候？就大概是在这个地方。你们去看哦，法人在这边是卖的哦，在相对低档他在卖股票，而来到了相对高档，他反而怎么样？狂买，他买的非常非常多。而当他买完之后呢，各位，大崩盘，这个时候是什么？雷曼兄弟的时候，也就是当雷曼兄弟准备要开始爆发的时候，反而是我们的这个法人一直在买股票哦，他在这边可能怎么样，就是很疯狂的一个状态，然后买完之后他就是下来，也就是当如果连买中断的话啦，对，也就是当整个市场很热门的时候，不管是法人跟散户都拼命在买股票的时候，反而你们要去注意的，那可能就是在近期有可能会见高点的时候。好，这个是这个我们的内资的买超嘛，好，那这一个历史经验不够啊。对，好，那第一大跟第二大呢？各位，第一大跟第二大在什么时候？全部都在今年哦。第二大在今年的一二三月的时候，对，大概就是在这个地方哈。36天，对，1月份跟3月份的时候买很多，并且它的金额买很多，买800多亿哦。大概就是在这个地方。那你们去看，他买在这个地方是好或者是不好？就连买的高峰在那个时间点，对，他就买在这边，然后就是崩盘嘛，对不对？那。到了近两个月他又来了，有没有？又拼命的大买，从5月底就开始买到现在，买超的金额没有1到3月份的那么大，稍微少了一点点，但问题是他也是在这个地方拼命的买。那我就问你，借由过往这两个经验过来看的话，他有没有可能又买在反弹的最高点？的确，从这前两次经验来看，好像呢这个投信连买之后呢，台北股市反弹到高点，后面都会迎接蛮大一个幅度的下滑，那大家一定要留意后续投信的动向，老师提醒在前面了。那我们昨天有讲到，其实很多这个投资人为什么股票做不顺，就是因为他的这个心理的压力跟呢想要做的事情呢是两条完全不同的路线。对，老师今天来抓从投资人的心理告诉大家，后面怎么样操作胜率才会高。好的，那基本上呢，我们昨天就有跟所有朋友们讲说，在不管是法人跟一般的散户朋友，他都会有这个慢一拍的效应，也就是当一个人啊，只要是人，你都会面临到这样的状况，因为人有人的性格嘛，他这个只要是人，只要他天生的性格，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当你被受到惊吓的时候，你一定是先往后退，然后定住，然后等到没什么状况的时候，先观察一下才开始做反应。是啊，对，没有错。而当你在做股票的时候，你也会有这个状况哦，你会先乱卖。
然后才观望，到最后你才会去追股票。我们来举个例子，就是追高杀低。对，没有错，你看在七月初的时候，当台北股票市场跌破一万，是来到了13928的时候，这个时候几乎除了我在七月初跟大家讲说这边有止跌有翻多的讯号之后，然后涨了一段嘛，但是在这个地方当它又多了一根的长黑棒的时候，几乎所有人都翻空了。所以他会在这边干嘛？狂卖，那他就会觉得不管了，我要先把股票给卖掉再说。然后等他卖完之后，哎、欸，这边再上涨的时候干嘛？观望，观望，先想说涨真的或者是涨假的。等到再涨了一段之后呢，他来到了这个地方，他就会像发疯一样，要开始追股票了。反而是涨了一段之后，来到这个地方，一般的不管是法人跟股民，他都会在这边追股票、哦。而追股票，当你进入了追股票这个阶段的时候，你就会跑到这边来，飞蛾扑火的效应就出来了。就是一般的，不管是法人或者是一般的这个散户，都会常遇到这样的事，全部它都是这个样子。这什么意思？很特别的，这个飞蛾扑火的效应，就是一般蛾看到火，它不管是怎么样，它就会非常想扑过去、哦。明明就是觉得哇，这个有危险、啊，一定会死的哦，追高嘛，它还是会扑。那一般的只要是做股票，它就这样。如果你亏了40%，那你可能会觉得啊，算了啦，这个大盘就不好做嘛，所以我的个股是亏了。那除了我有亏之外，其他人也都亏 他就会觉得算了。但问题是，如果当这个大盘涨了一段哦，来到这个地方，当你准备要开始追股票的时候，你10%没有赚到，你可能跟就会跟发疯一样。你看到一档个股，哎、欸，100块，它突然之间涨到101，涨到102啊，102了，居然没有买。然后你那时候会非常非常的紧张，而当你看到它涨到110的时候，你已经要发疯了。嗯，110了，我居然没有买，你就会在这个时间点110不管。他如果涨到1亿了，你一定狂买。对，也就是你会在避开的时候你不避开，而当你不应该追的时候，你反而会怎么样？会拼命的去追股票。而当你有这个飞蛾扑火的效应出来的时候，各位这个礼拜就有飞蛾扑火的效应出来，很多人都在乱追股票。对，你会看到在近两个礼拜的主流股很奇怪。对，时而钢铁，对，时而传产，对，时而太阳能，时而电子，什么股票它都涨一段，但是就是没有续航力。那这很奇怪，这代表什么？有很多的控盘者他是在诱多。它拉起来，它让你很兴奋，让你会有飞蛾扑火的效应出来，那你就会觉得哇，这怕没有赚到，会很难过。所以这种在量小的时候，族群轮动，也有可能是一些这个主力的阴谋，就对了。对，没有错，一定是哦。而当你的从有飞蛾扑火的效应出来之后，你又会回到慢一拍的效应。你原本是一二三嘛，你现在在追股票嘛，将来你又会变成321了。从追股票之后变成观望，然后到时候你会开始乱卖。对，没有错。我们大概从这个地方来看，就是你在这边下来的时候，你可能就是这边在上涨，你可能都观望。到了这边涨完之后，你就会觉得非常的兴奋，想要买股票，然后光跌到那个长黑棒的时候，你又会卖掉了。对，会砍完之后，在那边你又开始观望。等到这根长红棒的时候，你又觉得很兴奋了。你到这边，你又要开始追股票了。然后一直到这边，你又要开始乱砍了。各位，每一次它都是这个样子。是，你看每一次的反弹，它大概就到这边。每一次的反弹大概就到这边。每一次的反弹大概就是到这边。但问题是，它都是在这个时间点是最兴奋的。是，各位在这个时间点是最兴奋的。所以如果你还有这个状况的话，在这边去追股票，那我反而会觉得你们可能要是稍微要冷一下啦，纪律操作啦，然后呢要看清楚目前呢大盘这个风险跟机会哦、喔。比较理性的操作是安全的方式喽。可是老师，我知道最近啊、喔、你都是对台北股市的看法比较保守，但是九月份要到来，那台北股市全然没有机会吗？好，就是在近两个礼拜的时候，可能就是一样中空短多的架构哈。那这个并不是一定会涨，但问题是我们有把相关的资料把它给整理出来。好，在近10年的时间之内呢，第一栏的股票它其中有9年是上涨，也就是它上涨的几率高达90%。对，大概就在这个地方。那在这一栏呢，是近10年里面有8年的时间是上涨了，涨距80%，80%。所以如果你有想要做多的话，这份资料你可以把它拿到手。那在这个地方的话，哇，这个非常强，10年之内每一年它都是下跌的哦。所以如果你想要这个去必跌股，对对对，它一定会跌的。那下面的这个地方是10年之内有9年它是下跌的，90%。老师整理出来的资料怎么样索取呢？大家可以参考画面上面蓝老师的 QR code， 用手机扫一下。九月份必涨必跌股，8月份呢有一点辛苦，9月份有没有机会呢？重新的这个胜券在握呢？可以参考画面上面的 QR code。老师下周的观盘重点有哪一些呢？就是这个小老鼠 money 168小老鼠 money 168那一样。
法人在买，哎，你们反而要去注意了哈。那大盘的短压在15500这个地方没有站上去，都还不是多头。好，眼光放远，长线资金回。